谁呢？警察！爷爷不好了！哎，你们警察！老师！哎，你慢点儿，慢点儿。看，这是什么？钱。要钱干嘛？买票啊。买票干嘛？跟你进城啊。你跟我进城干什么？赚更多的钱，去找我爸妈。谢谢了。嗯。海上的光若隐若现，却依然明亮。就像成长，总会找到前进的方向。真好。黑子，诗歌才是你最大的财富。最大的财富？啊。还能买自行车吗？能啊。那球鞋呢？他能买到你想要的任何东西，但前提是你得留下来，好好读书，好好写诗，有一天你的诗会发表，会走出渔村，走出大山，去到更远的地方，让更多人读到你写的诗。收到了，收到了，下午就去学校。你不用每次都寄这么多钱回来，现在不比以前了，村里都开始给老人花钱了，学校呢也有教育补贴。黑子在，你等等啊，黑子啊！我自己交学费。你爸爸电话。我知道，王老师交学费。现在不用交学费了，只收学杂费。再说了，黑子，我们现在不收支票，这是诗歌。诗歌，嗯，罗老师说了，诗歌可以买自行车，可以买电脑，可以给爷爷买更大的渔船，是吗？他还说诗歌是最大的财富。大树伤心的时候，就会掉下几片叶子，而人们只会觉得是风景。小草，人生就像小草，破土而出的地方就是家乡。修车，搞定。老板，多少钱？2块钱，一手一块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最大的财富。我今天还用它交了学杂费呢。我求大海公娃，大海也求我公娃。一来一回，这不就是朋友应该做的事吗？很多人喜欢把心事扔进大海，于是心事就变成了礁石。流星，天上有数不清的星星，他们哭泣的时候就成了流星。孩子，调皮。孩子，新游泳。风再大一点，想走的人呢就不会出发。浪再大一点嘛，话题鱼跟我们回家吧。浪风更大一点嘛，就能吞下更多的海风了。你好，少望，我望着他，就像灯塔望着归海的渔船，就像天空望着。老威。我跳起来吹气，难怪他们背一半。我会理解我变老啊，但是我唔知啊。啊，我这个无门的头，
那个剃头店，哎呀，唔敢拍照啊！啊，谢谢，谢谢。我的影子，快短信啊，快短信！我的影子，我的影子，早晨陪我去学校，中午陪我吃午饭，晚上陪我睡觉，谢谢。海水，调皮的海水，一次又一次冲进沙滩妈妈的怀抱，又趁妈妈不注意，偷偷的溜了出去。谢谢。四哥当钱了吧？快点，快！放枪！放枪！快快快！放枪！放枪！叔叔，买一张到广州的高铁票。黑子，有一天你的社会发表会走出渔村，走出大山，去到更远的地方，让更多人读到你写的诗。